陈总，能不能先给我们介绍一下贝肯鲍尔营最开始创立的这个初衷是什么？这个来源是怎么回事？跟我们讲一下吧。贝肯鲍尔营的发起人当然就是贝肯鲍尔先生。那贝肯鲍尔先生今年已经71岁了。他说他的人生就是足球，他是一个体育人。那么他现在不能踢球了，很多事情呢也慢慢的做得少了。但是有个事他还可以做，就是他有一个一生的经验，还有全世界的体育资源。那么他就希望是能够借着一个平台，一个比较中立的平台，去整合全世界，世界上所有最高级别的体育联赛组织、政府、企业，包括运动员，然后大家能够在一起共同去探讨说关于体育的未来。那贝肯鲍尔营现在主要的这个业务是在哪个区域？我知道你们有一个就是全球的一个体育发展的一个理念，但是比如说我们会从哪个地方开始，哪些地方是重点的区域呢？其实是这样，贝肯鲍尔营在过去几年一直在欧洲。那么，贝肯鲍尔营其实是关于所有的奥林匹克项目、足球以及 motorsport 赛车。那这是我们主要 focus 的项目。那当然来到亚洲，就去年第一次因为老贝一直觉得中国的足球肯定有很大的机会。我们现阶段很专注在于，一个是建立这个德国跟中国、亚洲跟欧洲之间的平台。那去帮助大家更快速、更直接的交流，那再来就是在体育项目上面就是足球。我们现在中国这个体育产业发展开始之后呢，有越来越多的资本开始到欧洲去入主一些这个顶级的俱乐部啊，可能已经有十几起了吧，先后大大小小的。可是大家的好奇就是，我们要去投资，可能是相对容易一点，可是后续在海外，我们怎么去维持跟运营这件事，怎么参与运营，在这方面您有什么样的观察吗？就是说，当大家都在说走出去跟引进来的时候，其实说的很多的都是走出去，说的很多的都是我们在国际上的成就跟我们得到了什么。可是贝肯鲍尔营反而是反过来的，就是贝肯鲍尔营是很致力的，希望在中国做一点什么事，希望带很多的东西进来。那我觉得这个是有一点还是蛮实际的事情，就是说，资本大热，在推动整个产业的发展，可是产业里面整个产业本身成熟了吗？准备好了吗？尤其是人，因为体育这个行业是人，它是一个很大很大的产业，但是因为它的关键是人，所以它需要时间。可是中国人太急了，对于体育产业的发展，可能要多一点点隐忍的心，要一步一步慢慢来。那这个事情其实回到你的问题，就是说一直出去了，然后我们做了很多买下来跟做宣传的动作，可是当他要扎扎实实落下来的时候，他需要人去运作，他需要一整个系统、一整个机制去管理，他其实非常困难的。他的困难点在于大家的文化背景不一样，经验不一样，而在我们的背景里面，我们其实没有那些经验的。那作为一个投资人，你不熟悉那个文化，不熟悉那个背景，甚至不熟悉那个国家，你要去管理，其实我觉得难度很高的。那所以有解吗？我觉得需要时间呢。就是我觉需得需要要时耐间，心去等我觉这得天需要，空。是，我觉得需要时间。还有就是，我觉得大家可以慢一点，慢一点去沟通，就是说真的去听明白。不是只是翻译过来，你明白吗？就像我们现在说普通话，可是我话里面的意思跟你真正想问我的问题，我不一定都回答到你的问题，更何况是两个不同语言的人在做同一件事情，想要成就一个共同的未来，我觉得那个难度是很高的。那么他会需要专注一点，一件一件事情来，他会需要多一点包容，跟多一点理解，去一块往前走。不管是俱乐部跟投资人，或者是从国外来这里的运动员跟他的老板，我觉得是一样的事情。